同款嘛是跟大家落地下钱有关系。最近去日本佚佗较会好，因为日本票的汇率总算落到5个月来上届低数字。其中上主要原因就是美国、中国贸易谈判已经有第一阶段的协议。本来大家认为讲较保险、较会好的日本票需求量较无遮尔悬，日本票就变较落。和今年8月上关点0.3029比起来，即马汇率已经转来到0.28。若是换新台票5万块，就会当加换我1万块的日本票，会当加食11碗日本汤面。金白色的世界，看到西落落来，体验算西速度感，也是要来食帝王蟹日本观光宣传片，看到真动心。要去日本旅游，也搁咧看，即马会当下手啊！因为日票总算创下5个月以来上低。小姐，我要换15万日币。民众抢换日票，点钱的机器无停过。今年5月换日票的汇率伫咧0.285，了后就一直起，到8月份甚至突破0.3。9月15号换的计数总算是回升到0.28。美中的贸易战。他们这样已经打了差不多1年多，所以近期来说的话，它达成了初步的协议。那避险资金它并没有这方面的需求，它就做抛售日元的动作，所以日元来说的话，它就比较没有那么多的上涨的空间。换日票跳水价到底差偌济？以台票5万块来讲，8月份敢若会当换到16万5千块的日票，但是即马会当换到17万4千块的日票，加了将近1万块的日票，等于是11碗面，也是一张迪士尼乐园的门票甲2碗面的价值。若是专门想要去日本买物件，以日本关价电器来讲，买吹风机用8月的汇率，大约爱台票3700块，以即卖的汇率，等于是拍95折。搁较贵淡薄的会吸尘器，就会当省伫要1000块。出国交拍算，就爱趁日票降价，这时阵记者综合报道。